么看今天其实就有封关民调，然后像这个联合报的民调啊，侯友宜流失了中间选票，而且桃竹苗这个部分呢也支持度也下滑，似乎就跑去柯银佩那边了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民调是参考了哈，但是我觉得侯友宜总统候选人他的支持度一路在上升了，我们觉得非常有信心了。这个在误差范围里面呢，这个选举还有十几天嘛，我想随时都会有变化。我想我们非常有信心。一般民众大家对这个政党轮替啊，一直保持着很高的期待。我想我们非常有信心。几乎都是请跑中南部嘛，那北部他何时会回访？有在计划中，所以我想北部是他的本命区嘛，尤其新北，我想他应该很快，而且我们基层在竞选总部对新北啊，对北北基桃，我们一直都很努力在做，在冲刺。好，谢谢。现在有很多封关民调，那你们自己内部有做吗？现在大概差距多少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所以我不能评论。但是我觉得我们非常有信心的，因为一般民众对侯康佩的表现有很高的期待，政党轮替大家的共同的希望嘛。好，谢谢啊。柯文哲有写一封信给国民，就是他在跨年夜的时候写一封信给国民党支持者，然后呢呼吁大家要就是集中选票，而且黄珊珊还说呢，弃侯保柯才是让柯文哲的逆翻转的关键，你怎么看？这个不可能会实现了。我想弃保效应，在未来会不会成真呢？我们还在期待，还在观察之中呢。我想大家对侯康佩的支持度，我想一直有很高的期待。好，北部要赢几趴才算及格？我想本命区哈，本命区北北基桃应该要保持在100万票以左右了，所以才会有胜选的机会。我们一直有很高的这个期待。嘿，好，觉得柯文哲剃得掉吗？这个看选民了，我不知道。那会不会觉得这一次的选战其实非常的诡谲？因为三组候选人的这个状态跟过去的沙卡度的状态不太一样，因为大家的支持度都非常的接近。因为选民的支持度都各有自己的支持度嘛，哈。那我想，一般中间选民对侯康佩还是有比较有信心的哈。好，谢谢哈。好。